农业部甲环境部推动农产品碳卡掠公开的政策，盘查农产品的排碳量，嘛要来辅导农民种植，提供消费者愈侪选择。第年底之前，爱算的有89项的产品，会当来取得碳卡掠的标签。桌顶遮的香菇、米、汉肉酥等等，遮的食品包装顶面拢有碳卡掠的标志。这是农业部甲环境部斗阵推动的成果。环境部也对1月初5开始，将碳卡掠的商品放入去绿色采购的品项内底，鼓励政府和企业优先买有标示碳卡掠的商品，加强将碳卡掠商品的观念撒出去。我们在政府采购跟企业采购上面扮演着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因为我们知道说政府采购跟企业采购的这个市场的动能当市场有这个需要的时候，它的碳足迹产品自然就会增加。碳足迹产品增加的话，生产端的部分就会去思考说我如何去增加这个低碳产品的生产，还有去多争取碳足迹标章的认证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循环。农业部讲，即马对量较济、规模较大的农产品先落去落实减碳。互消费者会当养成绿色消费的习惯。未来第2阶段会针对地方有特色的农产品落去实施。第2个阶段就是在地方的特色的农产品。那因为地方特色农产品可能是很多消费者去旅游的时候，到当地的时候可以买得到的部分，所以我们希望说，更重要的是要透过我们跟通路的一个合作。因为只有把这些碳足迹的这些产品透过通路，让更多的消费者看得到，才有机会去买得到、吃得到。农业部甲环境部也表示，透过原料制作、配送到消费，拢加入减碳的行动，也简化规则，加入数位工具等等，来完成永续生活的转型。希望各界会当做伙来落实减碳生产和建立绿色消费的观念。记者陈心东、谢桂林台北报道。